朋友们800左右，住宿下面有山庄。如果要来耍的，不能露营的哈，可以在下面山庄住也可以。哎呀，矮得很嘞。位置我们给你们发一下。真的不凉，朋友们，我刚下来的时候感觉有一点，现在的话感觉没啥感觉了。3爷。下方链接直接去拍就行了，老板们。我在那边去看一下。35的链接最后一天。3爷。15分钟了。脚上下打。哎，我感觉我又踩到地底了，朋友们。你吹得快，你踩到地底。地上了呀。导航搜索3爷峡谷就可以哈，朋友们，3爷峡谷里面有鱼哈，塘钓、溪钓都可以。但是如果要溪钓的话，要到我们的下游去哈，我们的河道下游可以钓鱼。山庄有没有视频照片？有的，有的。你可以私信我们，然后我给你发。800，我们虽然只有800哈，海拔不高，但是一打烟我们的只要那个地方只要一烟哈，都很个凉快，因为我们是那个峡谷里面的。我们在一个峡谷里面的哈，一个里面只吹的是凉风，晚上特别是晚上也凉快哈。晚上正常情况下，我们的平均气温也只有25度左右。啥也不会，还掏钱，我是思雨。下方链接直接去拍就行了，老板们。之前的话，上面有客人来游哈，我就没上来，因为我感觉有点侵犯别人的隐私。现在没有人了，咱们就上来给你们看一下我们的泳池。你们可以看一下，这水很干净的哈。离太远了，你两个，不打个咪咪，你两个。我回来了。我说那个没电的，我没拿起餐来。啷个没电的？我要跟南哥说。我回来喽。我这个我去看了，没电的。他的这样的一种是。不会游泳，咱们也可以带泳圈哈。像我这种旱鸭子，朋友们，我都在下来玩。哎呀，好费力哦！这脚跟打3分了呀。泳池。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现在我发的我们那个官方号那个管理，你们可以继续看。这个是我们一个大致情况，你们都可以进来看一下。放心去拍，没有任何的营位费哈，哎，没有任何的停车费，朋友们，放心去拍。我们的链接、营位都是包含停车费的哈，都是免费的，还有那个泳池也是免费提供给大家游玩哈。35块钱一个车，来的都可以耍。对头，35块钱你们买的直接过来都可以耍水哈，那游泳池都是山泉水，凉快得不得了。看一下景色。你们都想我啷个套个游泳圈？都没事的，你看下来我套个游泳圈，我就安全感了。啊，我们有专业的救生员，别拿证那种啊。进水哪里跟他看进水哈？啊的。来看到泳池的进水哇。泳池的进水都是咋的哈？我们接的管子哈，那边接的管子，等到我们的那个帅哥马上游击过去给你们开。去。最深的地方，朋友，最深的地方有2.5米，达到2.5米深哈。但是你们看到的那边，绝对是踩到底的哈。那边的位置跟那个齐平那个坎只有1.7米哈。但是你们是正常情况下，我们的水深那个位置只有1.5米左右，1.5米多。是的，放心去拍，家人们，没有任何的隐形。周围看一下吗？可以。给你们看一下。这是我们的免费泳池哈，朋友们。大家过来。咱们是一个峡谷里面哈，可以看一下，我们是一个峡谷里面。虽然说我们海拔不高，但是那个地方不影响它凉快哈，晚上。但是白天还是会晒到，这个跟大家说清楚。2点钟这样子，这边就晴了。游泳不收费。游泳不收钱，海拔只有800多，小太阳大哥。好多个人来。 99，问题的。帮我们点关注，点赞，有空来我们营地玩。朋友们可以给我们点赞哈，我们跟直播间上人气。在哪点？我马上给你们打出来哈，我们一个官方账号，马上给你们打出来。有需要的朋友们点关注。马上。看到了吗？那边就可以到水。可以导航搜索哈，这个我们下面这个3爷峡谷官方号就是我们的官方号啊，可以搜索一下这个地址，就可以直接到我们这里来。刚才要看进水那个大哥，我们的进水就是在那边。从山上引下来的，老板们。
鱼，你看兄弟们，看到了吗？哪个水大的不得了啊！水的话，我们都是定期更换的，老板们，我们是现这个虽然是修的，之前修的是鱼池哈，但是这个地方一直是用来游泳的，没有养鱼。这个不是鱼塘，这个地方一直是用来游泳的。泳池有多大吗？泳池这个差不多有个40米乘30米左右哈。对的。住宿也有住宿，如果说你们不想露营，下面有山庄也可以住宿的。点个关注，老板们。华阳山大哥可以快来游一下，那阵子可以下来。还好傻嘞，我们安全的呢。朋友们可以看一下我们的官方号哈，可以直接导航说山野峡谷，就可以直接导航到我们这里。我们这个官方号下面评论的这个官方号可以直接搜索这个山野峡谷，就可以直接到我们这个地方。好多度嘛，晚上差不多25度左右哈，正常情况下夏天家都是25度左右。很凉快，而且这个峡谷里面晚上可以吹风出来哈，但是白天肯定也是吹风，只是说白天的风没得晚上的风凉快。主播摘一个，主播摘不来。不会游泳啊？主播，你看他带游泳圈，怎么会摘蜜头嘛？那我给你们来，再给你们摘一个，那边下面去。你在那边吗？看一下周边环境噻，要得。在上面。可以看一下，我们是位于这个一个峡谷里面哈，非常凉快。是的。可以看一下这个水质也是。我们在金湖人西坡老板们，这是我们上面的才开放的泳池。咱们可以去看我们下方链接。如果说你们听得不够详细的哈，咱们公屏上打个1，我给你们表演一个摘蜜头。那你来啊？你打他，你真会吗？主播来摘蜜头了。好多钱，用上。你那个你叫摘蜜头啊？主播摘了。摘了，朋友们，直接来。你看我这种离露营地，我们露营地就是这个板房，我们这个绕过去。他穿的泳裤还要找风孩儿。他那个是泳裤了吗？要找。泳裤要找吗？不得哦。打光板凳要找。他打的光板凳。要找听我的，还动了成功了，你不划算。你要跳的赶紧跳。就让你要跳，快点跳。快点摘一个，我们的小帅，我们帅哥给你们摘一个。哇，好爽哦！我不敢。爽得不得了哦！不要把光板凳露出来要照。不要把揪揪露出来就行了。朋友们，你们放心哈，就在我这里来玩的话，平常我直播不会来这上面的，在下面播。今天是我们这个位置，我们这个游泳池离我们的营地只有50米左右哈，很近的。快点来玩水！海拔只有800多，大哥们，800多，只有800多。这个泳游了之后，感觉回去我要吃2碗饭。华强山大哥来游泳的，现在都可以来哈，现在都可以下来。快点直接来就行了，每人都还得游。那个里面没得鱼的哈，那个里面没得鱼。来嘛，快点来。哦，快点来噻！鱼，我们营区里面是鱼的话，跟你们说实话不是特别多哈。要钓鱼的，可以到下游去，我们下游的鱼还是多。关到。马上直播会看到的吧？对。前面就是我们清水口，朋友们。我们这个水的话哈是定期更换的。树林因为我们这里没有的。我们是它这个地方长不起大树。我们这个地方跟金佛山差不多哈，长不了大树。因为这个地方你看一下，可以都是竹林，而且是一个峡谷里面，全是大石头。离南川多少公里啊？你南川过来只需要20分钟就行了。是的，南川过来很近的，老板们。说话的帅哥摘一个，我现在我摘不了哈，我穿的衣服，给你们看一下。手机和的衣服一下摘，哎呀，真的。我是穿起衣服的，我摘不了。水混不？水不混？水不混，你们看那个水是落的大雨，昨天落的2场，它那个水都不混哈，我们而且都是绿油油的，都是山泉水，我们那个是专门接过的山泉水哈，我们罐子你们可以看我们进水。哪个微信？是哪一个微信发我？是吗？我看一下。你行吗？我来播。哦，我看到了。可以来游泳，可以来游泳。
好，我两个冷不然问的人多得不得了，有人。家人们，欢迎你们！星期五你们过来留个位置。好的，老板们，准备过来玩的朋友们，公屏上打个1，我给你们点个关注，下了播联系你哈。这是我们营地的免费营位，朋友们。这里是重庆南川金木山西坡我们的那个山野峡谷的营位，朋友们，咱们公屏上打个1，我给你们互关一下。互关一下，我发给你们。我这个泳池是免费的哈，你只需要付一个我们的营位费。那个水深的话是1.6到2米的都有，朋友们。这边就要深一点，那边就要浅一点。公屏上打个1，朋友们，我这边海拔在800，朋友们，海拔在800的样子。咱们点点赞，上人，欢迎你们。下面的链接可以去浏览一下哈，浏览一下。我们每天都会开直播的，大家可以持续的关注一下。我们这里是重庆南川金佛山西坡哈，金佛山西坡就在那个山背后，你们可以导航搜索一下。对，养娃娃鱼在那上面，在那个最顶上养娃娃鱼，你们可以想象一下，我们这里面是搞养殖的，养殖之前搞过养殖的，它那个水质是的那个标准的话，肯定是很重要的啊，朋友们。晒不晒不热啊，朋友们，现在的温度大概就是在20多的样子啊，朋友们。营位上有什么？营位上有水电热水淋浴啊，朋友们。娃娃鱼多少钱一斤？100多来着，130多还是160多，我都忘了。只有小台子吗？有3乘4的，老板们。对的，导航搜索三叶峡谷来得到哈。现在的话，你们可以看一下，我穿的裙子才上来穿的裙子，不冷的，我们不收门票，老板们，不收门票的哦。我们这个不是游泳的价格，老板们。营位在那个下面，朋友们，营位在下面，我现在泳池上面，这不是我们的钓鱼池哈，不是我们的钓鱼池，也不是我们，就是说来游泳的话要收这个费用，朋友们，这个是我们来露营的朋友们哈，免费的一个地方。也想看我们营位的朋友们可以点个关注 ，Q1 我给你们互关一下。我们那边游泳可没得有啊。游泳裤啊，游泳裤有那个泳衣都有，有小溪吗？有的，老板们在那边，你们看哈，我给你们展示一个，公屏上打个1，我给你们互关一下。你吹牛哦，你这么快就能到？公屏上打个1，我让我们那个小哥哥来直播，我下去给你们看一下，像我这种旱鸭子哈，我也能游。这个泳池不是之前养鱼的，没有养过鱼，老板们。一直用来游泳。有没有漂浮圈？有的，老板们，像我这个就挺好的。然后给你们展示一下。你要直接跳。好。你不要再坐下去就是。3、2、1，左跳一个。跳。我不敢。刷个飞机。真的就这种人。刷个飞机，我们主播直接从脑壳摘，真正的在米头给你表演。海拔我们只有800多，大哥们，只有800多。海拔只有800多的。我们是位于重庆南川区金木山西坡这边啊，位于重庆南川区金木山西坡这边商会杨新村里面，可以导航搜索三叶峡谷。导航搜索三叶峡谷，等一会儿我给你们回复一下在公屏上。家人们点点关注啊，欢迎你们来玩，我们游泳是免费的。想知道我在哪儿的朋友们，添加我们的粉丝。导航直接搜索这个，我官方号发出了这个三叶峡谷，就可以直接到我们这个营地。800多的话，我们是位于一个峡谷里面。如果说是白天4点以前的话，会有一点晒，但是一到晚上打阴4点之后的话，就不会热了，就很凉快的。我游泳都动不到。收费的话没有下方没有团购哈，一个是35，一个是65、68，一个是88的。昨天下雨，我们这个地方它涨了，但是它不会闷上来哈。有树荫没有？就是我们这个地方的话，树是很小的，没有那种树林、森林营位哈。遮不太到。我们游泳是这个水是山泉水，水是山泉水，晚上的话25度左右。是的，像现在已经是。那个长条是什么？那个长条也是游泳圈嘛，相当于可以扶着。刚好合适，舒舒服服。南川，对，我们在南川。合合适
是的。我们这个地方，我们那个温度的话，晚上的话只有个23到25度左右哈。晚上都夏天家也10个多，晚上。到这哈儿我去关。几天下来，我们4点钟哈，下午4点钟差不多赢嘞。那个地方如果说游泳池个地方差不多2、3点，最晚3点，快的话2点都赢嘞。像我们来玩的老板们哈，我们等一下，我给你们打在公屏上我们这个地址。你来我们营外先把我们的帐篷扎好，然后你去金香湖那边飞一下滑翔伞，飞完之后就回来游泳，就是美好的一天。下方的链接可以去浏览一下，老板们。虽然咱们现在在下面玩哈，但是我们也别耽误了我们的卖票。多深吗？下方的链接可以去浏览一下。可以看一下我发的这个定位哈，我们下面这个官方号发的定位。是的。34和67的区别就是一个是石子营位，一个是带木台的。多深？最深的地方有2.5米，浅的地方有1.5米。叫主播试一下长条的游泳圈，他不会的，我怕他。喊你把这个呢？他喊你把那个。哪个？那里有个评论，他喊你把那个长条条。导演机需要买，不需要买金木山门票哈，不需要买金木山门票。我们是在金木山西坡附近，不是在金木山里面。是的，我们在景区旁边，朋友们。有民宿的，民宿我们下面有山庄可以住宿，车能停营位边吗？我们的车都能停在营位边，除了那个我们厨房那边停不了，其他的位置全部都能停的。是的，放心。没浅的，我们这个游泳池最浅的地方就是你们能看到的那个进水口的那个地方，最浅就是1.5米左右。现在我们的水深1.5米左右，如果说全部淹完的话，都是1.7米。宾馆有住宿啊，宾馆、麻将房都有哈，都有空调的。多少钱？你可以看我们右下角的链接哈，团购链接，一个35，一个68，一个88。35的是石子营位，68的都是带木台的，然后说88的是带天幕带木台的。这条鱼是什么鱼？下面山庄住宿不是我们哈，但是你们可以下去住的，很近，离我们的营地也很近。对，我们这个水是山泉水，西坡，我们这里是西坡这边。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官方号发的这个定位哈，金木山西坡这边哈，然后搜索山野峡谷就可以直接到我们的营地，导航搜索山野峡谷。这个会滑很美。你看我晒得好黑哦，天哪！这个黑像是黑土那个。这个水很好的，这个水我们用的水、吃的水都是用的这个水哈，只是我们接了一个管子接到这个泳池里面。哎，老师要把空的把那些好的那个又刷了后头的捞上来。好嘞。红叶山庄不是我们在经营哈，红叶山庄。我回来了，家人们，点关注上上人了。那大家如果想住宿的，可以到红叶山庄去哈，海拔只有800多。啊？海拔只有800，朋友们只有800。哦，允许他停在树墩上面。但是不用考虑哈，我们这个晚上肯定是很凉快的，只有下午白天4点以前的话，这个太阳会晒到，会有一点热的。白天的话比城里面还是要低个3度到4度左右，但是它太阳晒到了还是会有一点热的，这个要跟大家说明白。水深，我们这个泳池最深的地方有2.5米哈，最深的地方2.5米，最浅的地方有1.5米。是的，像我这种新手朋友们都是很安全的哈，它没有很深。像我的话有1.6米。露营的地方热吗？露营的地方只有白天会晒到，会有一点点热哈。咱们旁边有救生员的。但是如果说你们正好就是热的时候，可以来这个泳池游泳，或者是下面河沟去玩水。是的。是最合适的时候。如果没有太阳的话，它有点冷，你们玩水肯定也不开心。是的，多少个人了？现在70个。再回来一点。车可以开到露营的地方哈，每个车都可以，除了我们那个厨房那边面，除了我们的户外厨房那边面是开不进去，其他地方全部都能开。是的。有没有水蛇、毒蛇、菜花蛇？蛇肯定是有，但是它肯定是不会下来的。你们露营的地方是不会遇到蛇的。你们看到我
脚不？嗯，脚呀你，看那个水好清澈，都可以看到。有点看得到，看得到，看得到。海拔我们只有800多，海拔钓鱼也可以的。钓鱼如果说要溪钓的话，可以到我们的河道下游去钓，可以赚，我可以赚米古墩是什么？那个没看懂它是那个什么。这个是泳池啊，我们专门提供给大家的。我们游泳是不会收费的，一天是过夜吗？我们是24小时。你团购的每一个链接，我们都是24小时，不会说你过了一夜，第2天就让你走。你什么时候来就开始算时间。不是在里面的吗？我有时候到我的梦里头，哦，你们只是拿小河下去。没去拿，我们在办的结婚的。这是山泉水哈，我们的用的水、吃的水都是这个水，我们呢？干净得很， 6点钟非常干净哈。这个水可以看，你们看主播的，主播整个人在下面，你们都是看得到他整个躯体、躯干都能看清楚啊。我说游泳本来我们去南川，水有多深？我们游泳池的话，最浅的地方1.5米，最深的地方2.5米。周边的风景转一下，好的，给你们看一下我们这一个峡谷里面。要游泳啊，那下面泳裤儿。对，我下面的。你说像你们的，拿泳裤儿。你没游啊？啊，那有卖的啊。啊，你下去，我两个，爸，我两个玻璃哈。下面个地方影响谁？给他选一根穿电。对啊，摸到这个有啥子嘛？他们找不到。摩托车到了。这证明没有摩托车。摩托车我骑下去没拿比骑上来。看不清，有比基尼夫人没有？比基尼夫人是没有的，大家。你们在逗我笑吗？哦，潜水呀，就是这个故。他怕水。营地的地方开进去怎么收费的？1家5人按人头收费吗？不是，我们是按我们这个链接。你不管多少人，如果说1车1营位，我们是这么收费的，一个车1个营位，不管你几个人。下面两讲板。我还是一种卡住在我那个直播上面。如果说大家要看链接、看收费的话，可以点击我们右下角的团购哈，里面有3种营位，可以看一下。是的。在南川，我们在南川金木山西坡这边，南川金木山西坡给导航说3野峡谷就可以直接到我们的营地。冷得抠脚，那个地方现在个水还是有点冷哈，有点冷那阵，因为也是已经打阴嘞。你们都耍了可能有半个小时嘞。我都还没上来，为什么？那个水你们肯定是能适应的哈，肯定是能适应的。它是温的。马上的游泳也不会太冷哈，也不会太冷，你们肯定能接受。因为它那个泳池我们已经晒了几天了，已经搞了几天了，所以说它那个水不会特别冰哈，不会特别冰。今天来是每天都有太阳晒。对头，是每天都有太阳晒。它那个地方游泳池最晚的话，那个地方打印至3点钟，晓不？是的。最快的话是2点钟就能打印的。因为你们看得到，在我那个地方看过去，它没得负载淋的哈，也没得任何的遮挡的。漂浮床，你们可以买游泳圈，我们这里有游泳圈卖，还有泳裤、拖鞋都有的。游泳不收费的，都免费提供给大家游泳的。我们露营的朋友们都免费啊，航空空气拍。1车1营位，如果来4个5个车，就4个5个车，不是的。如果说你是只租用1个营位，你多余的车我们就收一个10块钱的停车费就行。对的，如果说烧烤什么的肯定是用不到那么多嘛。是啊，可以的，可以的。如果说你是5个车，你要1个营位哈，我们就收一个营位费，加上你4个车，1个车10块钱。换水，我们这个是循环的水哈，我们这个水是循环的。水不是循环，是流动的，定期更换。啊，定期更换的。循环它那个意思，流动机的。循环它意思又不一样，朋友们哈，我们那个水是流动的。对，是流动的。水是要换的。新芽的，都看到我脚，看到没有？具体位置我给你们打出来哈。哎呀。水上起点。有一种能躺的游泳圈。有游泳圈、泳裤、泳衣卖的。都有的。如果说你说那种可以躺着的游的那种的话，有一个。有桨板。有那个儿童桨板，老板们。凉快吗？你们那儿？我们这个地方晚上打印之后哈，4点钟打印之后就很凉快了。
但是白天4点以前晒到太阳还是会有点晒哈。海拔只有800多。啥子？海拔只有800多。我给你们发了，下面这个官方号，我们就是我们的地址。WiFi 我们这儿暂时还没有。这里有 WiFi， 这个地方有。哦，这个地方有 WiFi， 对。游泳的地方能有 WiFi， 但是如果是在营地的话，营地是没有 WiFi 的。现在。是的。这个不是城里面的那种自来水头。晚上的话就是25度左右，25度。门票我们这个是卖营位费哈，门票的话，门票是没有的，你只要注用我们的营位这个链接，有3个链接，你看一下可以。你说像那个小腿有点瘦，那个。嗯。那种应该是德行了，紧到板。我觉得好冷哦。消毒的，我们这个水就是先消毒，家人们，再放水。油哈，这个水质的话，大家放心。如果它是脏的，你觉得我们作为工作人员、作为老板会来油吗？对，而且我们自己用的水，还有吃的水，都是用的这个水的。定期更换，定期做消杀。海拔800多，海拔只有800多。海拔只有800多哈，我再给你们发一个我们的定位，就我们的官方号，也可以看我们的官方号里面有没有详细的介绍，还有我们这个营地的一个视频。对，就在金浦山西坡旁边。吃饭的话，你可以在我们这儿吃，也可以在下面山庄也有。但是你在我们这儿吃的话，你要提前预定，我们才会给你准备的。我累了。你可以上来。他们都下去了吗？他们下泳池去了。哦，这是泳池哈，兄弟们，这是泳池，可以看一下。泳池，你看谁家要是鱼塘的话，那旁边会修那个吗？会不会修那个？这个才是我们养鱼的地方，这个地方是泳池。到温泉不是没有到温泉那儿。在温泉的另外一个方向，老板们。温泉的那个岔路口，你有一个岔路口，你往左走就是温泉那边，然后往上走就是我们这儿。钓鱼的话，你如果说你看你钓什么，你要塘钓还是溪钓？溪钓的话，就我们下游可以钓。这个地方，我们这个地方水深最深的2.5米，浅的地方1.5米哈。热，白天肯定是会有点晒的。因为没有树遮阴，老板。对，我们这儿是竹林，它没有那种大树遮阴。南京的谁懂啊？南京的游泳不靠手，靠2只脚干。是啊。软没。我给你们打出来，我们就导航说山野峡谷就可以直接到我们营地。山野峡谷，可以直接导航搜索。我现在打到公屏上的，我们这个官方号打到公屏上的就是我们的地址。你们鱼灯里面，塘里面也能钓，我们下面有鱼塘。是的，放心去拍，老板们。遭得住这个水？没感觉的呀。没感觉啊？你要不你搞哈儿？我穿别的我去搞，感觉我遭不住啊。家人们，我在下面泡了很久很久了，就感觉输的有点累以外，其他没啥子感觉的。你说我把它抽下去，晓得不？把它抽下去。这里是哪里？仔仔，这是王宝强，你有他抓羊。晚上要多吃2碗饭。对头，哈儿来游啊？下班你休息都可以来游泳。我可以把你抓下去不？逼人不这些？不逼人，我才上来。我慌，我要把你拖下去。为什么？别我操！真不逼家人们，他晒过哈，晒过。啊，游着来。我怎么游了？这个不是鱼塘，老板们，我们养鱼的在那个顶上啊，这个就是一个泳池，你们可以看一下。太不能逼。真的吗？这是泳池，老板们，泳池哈，泳池。我刚上来，我在下面玩了半个多小时了。
就没得吃得进补嘛。对，这是我们自己营位的一个泳池，老板们。